第11号台风轩冉诺，它目前的位置已经来到台北东北东方大约330公里的海面上，未来它持续向北加速远离。在这一报8点的时候，它的中心强度已经略微增强，从原本的48增长到51每秒公尺。另外，它整个的暴风半径也略微扩大，从原本的280公里扩大到300公里左右。因此，现在目前的暴风圈还是涵盖着宜兰、新北、基隆这些地方。如果未来的速度方向不变，我们预估最快可以在今天中午之前解除陆上台风警报。在今天早上，在包含新北的万里、瑞芳、淡水这些地区，都已经观测到平均风7级以上了。另外，在鼻头角的阵风也是非常的大。除此之外，在恒春半岛风也都来到10到11级，兰屿绿岛的风也来到13级。这显示了目前这个强台，其他的风影响的还是非常的明显，请大家还是要特别小心。目前气象局有发布豪雨特报，主要针对就是台中以北地区、宜兰地区、南投、中部山区、台南跟高雄这些地方，这些地方都有大雨或豪雨出现的机会，而特别是在新竹县的山区都有来到大豪雨。从过去的观测，新竹县的山区24小时的累积雨量有达到362毫米，这是这一次现在24小时累积雨量最多的地方，还是要呼吁大家特别小心。之前一直呼吁大家，北台湾由于在山区降雨情况是比较明显的地方，另外一个是中部山区这些地方累积雨量非常可观。我们看到新竹县来到593毫米，其他的各县市也都有400毫米。而这些强降雨也都是集中在山区，特别要提醒，虽然我们在上一节有提到，今天下半天降雨逐渐缓和，但过去这些地区下雨的情况非常明显，大家未来前往这些地区一定要注意塌方落石，甚至有土石流的情形。在今天白天，我们早上提到，整体的降雨在北台湾地区、中部山区，今天上半天还是要特别注意，下午的时候雨量稍微少一点。晚上以后，整体的雨量可以看到更缓和，只剩北部地区还有一些局部零星的降雨，南部有一些局部零星的降雨出现。等到明天白天之后，台风已经远离了，但是西南风的影响，中南部有一些局部的雨。中午过后，其他地区要留意午后雷阵雨的天气现象，请大家特别注意。